我送你到前面，然后你下去，这个地下室下不去了。我要去打点滴了，看妈妈的声音都不行了。对，视频都拍不了，今天还好一点。我到这边，然后等一下，你从右边的门下啊，你下去吧。这个也拿下去那个蛋挞。没事，慢慢拿。不大，很轻的，只是轻了一点。拿着吧，下去。看路啊、哦，慢慢来，别急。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大美。大家看一下我的声音啊，已经沙哑了。从我到杭州的第一天还是好的，但是当我在杭州夜宵吃完小龙虾后，我的嗓子就开始干咳，第二天还是咳嗽会更加严重。结果我朋友跟我讲以毒攻毒，我们又点了一份小龙虾，又喝了啤酒。哇，我的天呀，这个啤酒喝完第二天直接嗓子报废。到第三天，我朋友讲可能是小龙虾不够辣，然后他又给我点了一份很辣的小龙虾，去球了。第三天我没有喝酒，但是我的嗓子整个人已经不行了。所以后来呢，就是我到苏州参加完这个晚宴之后，我们是隔天又去了拙政园，又去了七里塘，我们有很多旅游的地方我都没办法去拍，因为我的嗓子是当天是完全说不出话的。到我到达郑州以后，我昨天就开始来这家诊所去开药去打针。昨天开的药是那种打屁股针，好疼啊，我的眼泪都快掉下来了。本来今天医生叫我一天来打2次针，都是屁股针，但是近7天内我是有喝过酒，所以呢是打不了头孢的，就换成了别的药。然后打的时候那么疼，护士还说还好你没打头孢，头孢比这个更疼。哇，我的天呀！今天我就是过来输液的，都说长痛不如短痛，但是我宁愿长痛。输液我能接受，但是打屁股针，不是针扎下去疼，是那个药让你周围的皮肤特别刺疼。我真的是今天生病了，依然都是会给你们去拍视频，因为我实在没有素材更新了。这2天在家休息了，连着3天我都没有去拍视频，因为我真的是完全说不出话。到今天呢才好一点，前几天都是一说话我都马上会咳起来的那一种，太上火了。医生说嗓子整个人都发炎了，又没有忌口。我说他们都说以毒攻毒，但是以前就是嗓子不好的时候，我吃了一份辣椒它就好了。谁知道这一趟真的是，也怪我自己的生活不规律。我在旅游那几天全部都是下半夜睡觉，然后因为都是团队在一起的，每天早上7、8点就起来，我们要乘坐大巴车去前往景点，还要去换酒店，每天睡眠不足，大概就睡3、4个小时，又熬夜又通宵，整个人真的是，所以身体还是很重要的，一定要顾好。走，我们去输液。一个人来输液，拿上1瓶水，穿了一套休闲衣服，太难了。我来输液，李岩，他说我报名字就行了。来扎针，上设备扎针。有几瓶啊？帮我调最快的。最快的？对。这个给你看个大嘴球。我每次都是弄最快的。太慢了，在这坐太久了。放到最快，最大的没一会儿调完。那个7号人，你们喜欢的血管。不好扎。不会，不要给我扎跑了。我这个血管它不需要技术含量的。你自己的管扎上是吧？自己的管不上，你看我这管子，你说他们大管子给他吃呗？哟，你为什么扎进去有点慢？昨天8点半睡觉是我最近10年最早睡的一次，8点半睡到第二天10点、12、13、14，将近15个小时。
可能是打的那个屁股针比较犯困，打了这个消炎针应该不会那么犯困了。10分钟过去了，好快呀，半瓶都没了。输液就是一个人的寂寞。终于熬到第3瓶了，第3瓶呢也马上完事儿了。我闺女过来找我了。帮我拔了吧，剩下那么一点不要了。没了呀。因为我还要带我女儿去看牙医，对，约的4点半。哦，爽！打完了，过来买2个烧饼。帮我拿2个咸的饼，咸的烧饼。好，谢谢。支付宝扫了4块多块钱，买了2个烧饼都不花钱。我拿2个袋子啊。没事，我明天还来输液呢。走了，吃烧饼了。我女儿来了，来，把这个打开，烧饼1人1个。看我，心疼我吗？我带你去看牙医。不容易啊，跑过来。觉得妈妈的嗓子好点了吧？走吧。打完点滴，弄完牙齿，回家了。身体啊，是革命的本钱啊，健康最重要。不健康了，玩什么都起不来劲了。就像我这么憔悴，所以大家一定要照顾好自己啊。拜拜，我要回家补眠了，好累啊。